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前贤在检查麦克风是否都已经关闭，谢谢。恭诵开经偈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禅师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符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虚口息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尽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灾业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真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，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入，调鼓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整不顾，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因机中不宁。三生四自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敌。我闻恰似引甘露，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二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谤怨亲，何表余生此忍力？宗义空，说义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
皆同。狮子吼，不畏缩，百兽闻之皆脑裂，相向奔波，失却为天龙即听声心悦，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侃侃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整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然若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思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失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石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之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特杀戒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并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，用修行。真诚认贼将为子，损法财，灭功德。莫不由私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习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人等8万门，
刹那密结，不具约束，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密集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，不可得。终止莫得，终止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，有人问我解何宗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行片莫测，无早成经结福智等闲相惶惑，见法床立中子，明明佛寺朝夕。以假设所传等菩提达摩为出主，达摩为出主。28代西天记，华东元日出土，菩提达摩为出主。宋代传于六代传于天下问，后人得道无穷数，真不立忘本空，了无记起，不空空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恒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庄望性极真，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佛难调制，去善缘悉现身，莫强法。若多厌网络被弹出来了。